1942年的荷兰阿姆斯特丹，7月的一个微雨的清晨，梅普将要带着女孩玛格非法穿越德国人的检查站。玛格一家是犹太人，如果被暴露，等待他们的将是集中营。他们计划在检查站还未开启前偷偷溜过去，可当他们到达时，检查站前已然排起了队。他们来晚了。没有带证件的玛格恐惧地哭了起来，每一个表情都写满了慌张和心虚，不断打着退堂鼓。梅普故作镇定地给女孩鼓励，现在根本没有退路了，一转身就会引来德国人的注意和盘查，只能向前去面对命运的安排。大家好，欢迎来到露天电影院，我是吉利波。10年前的梅普生活在一户普通人家里，整日成天颠倒，无所事事。养父母实在无法忍受彻夜在酒吧鬼混的她，建议让她嫁给其中一个工作稳定的哥哥，认为这样至少可以给她一个生活依靠，却遭到梅普的拒绝。哥哥给梅普争取到一个工作面试机会，这是一家正在雇佣女秘书的果酱配料公司。梅普前来面试，但是他那毫无工作经验的履历根本无法打动老板弗兰克先生。弗兰克告诉他，自己的公司刚刚到荷兰开展业务，因此需要一个有经验的女秘书，婉言拒绝了梅普。绝望的女孩最后不得不把自己的处境说出来，称如果自己得不到这份工作就得嫁人。这番话引起了弗兰克的同情，于是让他留了下来，然后指派给他的工作是在厨房里做果酱，各种口味的果酱，日复一日。几周后，梅普抱着一锅果酱来找弗兰克，声称自己应聘的是秘书，不是厨子。办公室电话一直在响，却没有人接，而自己则忙着在切水果。这时电话又响了起来，弗兰克示意他接电话。电话那头似乎是在问果酱要怎么做，梅普头头是道地解释着。挂了电话，弗兰克表示梅普可以接电话了，只是语气还要客气一点。原来打电话的顾客都是咨询果胶的用法，有了经验的梅普才可以应付自如。弗兰克为了给他这个工作机会，真是煞费苦心。正式得到工作的梅普开心极了，决定和女友一起出去庆祝一番。于是两人来到舞厅，梅普大声向女友宣布自己决定要做一个不婚者，但下一秒就被一个埋头看书的眼镜帅哥吸引了。他决定前去搭讪，男人礼貌地回应了他。可是他们似乎除了聊男人手上的变形记以外，再也没有别的话题可聊了，这让梅普断定这是一个乏味透顶的男人。于是梅普编了一个借口把男人支开，偷偷和女友奔向下一个酒吧。梅普的工作表现得到了弗兰克的认可，两人的关系也渐渐熟络起来。弗兰克把即将增加合伙人的计划都告诉了梅普。下班时，梅普想起今天是弗兰克的生日，自己曾答应弗兰克太太买个生日蛋糕，但因为实在太忙没有脱开身，于是他邀请老板去吃蛋糕，以完成这个任务。弗兰克欣然接受了。在蛋糕店，两人聊了起来。弗兰克介绍自己曾有一份稳定的工作，结婚生子，一切如意，但因为经济崩溃以及希特勒政府针对犹太人的政策越来越严格，所以不得不来到荷兰重新创业。但家人对于离开故乡颇为抵触。梅普也讲起了自己的身世，他出生在奥地利维也纳的一个单亲家庭，母亲因为特别贫穷而无法再抚养梅普，当时的梅普因为营养不良而导致身体非常虚弱，而这时荷兰的一对夫妻同意收养她，但还是小姑娘的梅普不肯离开母亲，躲在床下怎么喊都不出来。最终让她离开的原因是这对夫妻同意让她养一只小猫。说到这儿，梅普表示当时自己如果没有离开，那么现在已经死了，而那个含辛茹苦生养自己的女人，自己又该如何报答她呢？弗兰克安慰她，也许好好活着就是最好的报答。梅普也安慰老板，作为中立国的荷兰不会像德国一样，他既然能收留自己，也能成为弗兰克一家的避难所。很快，老板的妻子和女儿们就搬来了荷兰。两个小女孩很不适应，梅普决定去领养一只猫。他敲开送猫人家的大门，戴眼镜的男人出现在门口。在得知梅普的来意后，他自我介绍，他名叫杨，送猫的是女房东，可惜她没在家。紧接着就说自己很生气，那天被独自丢下后苦苦等待了很久，早已把这件事忘得一干二净的梅普终于想了起来。他礼貌地表示道歉，但马上坦言道，离开是因为觉得男人既清高又冷漠，瞧不起人的态度让自己很别扭。解释完，梅普转身就要走，男人马上承认那天自己太紧张了，以至于不知道该说什么。
因为梅普是他见过最好看的女孩。这一句恭维挽留了梅普的脚步。梅普和杨开始了交往，杨介绍自己曾拥有一个稳定的工作和平静的婚姻。忽然有一天，他不想再过这样的生活，于是就辞了职，离了婚，来到这里。杨的坦诚赢得了梅普的好感，两人的感情突飞猛进的发展。领养的小猫也让弗兰克的女儿们开心无比，开始接受这个新的城市。在两人的关系稳定后，梅普不仅带杨见了自己的家人，还带他参加老板弗兰克家的聚会。聚会上，大家都很担心希特勒会影响荷兰。弗兰克的好友范佩尔斯悲观地认为，荷兰不可避免地会成为希特勒的目标。梅普却固执地认为，这个中立国将会是犹太人的避难所。老板提出自己打算去美国，以防万一真的发生不测，但弗兰克太太却想留下来，理由是梅普是个热心的女孩，这让人感到安心。这次聚会，弗兰克一家对梅普的男友印象很好。很快，梅普便在家人的祝福下和杨举行了简单的婚礼，并搬进了杨的单间里，开始了夫妻生活。殊不知，荷兰的状况急转直下，仅仅几天的时间，德国军人就出现在马路上。荷兰女王逃往英国，整个国家被德国占领。看着满街的德国军人，弗兰克强压着纷乱的情绪工作，但大家其实都能感受到。这一天下班时，老板将梅普留了下来，偷偷告诉他，他们申请美国的签证被拒签了，逃难的路被封死。为此，他掩面抽泣起来。现在唯一可行的就是想办法把一家人藏起来，这将是一个漫长的躲藏，因此需要有人帮助送食物和生活用品以维持。梅普表示自己愿意帮忙，但弗兰克告诉他，这不是意气用事的时候。梅普需要好好思考后再做决定，而且必须要与丈夫商量好。这个风险极大的事儿，一旦败露，必定祸及自身。但梅普却认为自己完全可以决定。守口如瓶是计划实施的关键。当好友问起弗兰克一家的近况时，梅普草草带过，并马上转移了话题。但显然，此时对犹太人的政策开始变得严厉起来，满大街的标语让人无法回避。而冰淇淋店的犹太老板因为抗议德国人骚扰自己的顾客而被当街击毙的事儿，更是引起了梅普的极大反感。好友对此事表现出的冷漠和麻木，更让梅普感到吃惊。她回到家就忍不住与丈夫抱怨起来，这种愤怒源自她内心的恐惧和不安。第二天，弗兰克的好友范佩尔斯来到梅普家，他告诉梅普，弗兰克的大女儿玛格收到了通知，将要被送往集中营，所以弗兰克一家决定把计划提前。他们连夜来到弗兰克家，家里已经乱作一团。小女儿安妮不想离开，她舍不得丢下猫。弗兰克太太请他们帮忙把一些衣服偷偷运到躲藏地点。为了不引起注意，梅普和丈夫只能把所有衣服都穿在身上。弗兰克太太认为当晚就应该前往躲藏地点，但弗兰克不同意。争执中，弗兰克太太情绪失控了。梅普自告奋勇地挑起了护送任务，他表示第二天一早会带玛格通过检查站。当梅普和杨穿着厚厚的衣服回到家，杨终于忍无可忍地生气了。他认为梅普完全没跟自己沟通，完全没有在乎别人的感受，只是想做一个孤胆英雄。这种不信任人的做法令人既失望又伤心。确实，梅普必须相信丈夫，这件事不是一个人能够完成的。于是，这对小夫妻终于和解了。清晨，梅普如约而至，两人冒雨离开了家，扔掉带有标记的外套。他们决定在检查站还未开启前偷偷溜过去。可当他们来到检查站时，已经排起了队。他们来晚了。没有带证件的玛格恐惧地哭了起来，每一个表情都写满了慌张和心虚，不断地打着退堂鼓。梅普告诉女孩，现在根本没有退路了，一转身就会引来德军的注意和盘查，只能向前孤注一掷。他命令女孩要装作若无其事地拼命讲话。女孩照做了，把所有的恐惧化作喋喋不休的废话，在梅普的带领下硬生生地冲过了检查站。当卫兵厉声命令他们停下来接受检查时，梅普满脸无辜地大喊自己上班就要迟到了。终于，两人惊心动魄地通过了检查站，安全地来到了公司。
梅普把女孩安置在办公室后隐蔽的小阁楼上，这就是老板一家匆忙选中的躲藏地点。离开阁楼，如同经历了一场生死历练的梅普努力平静自己的情绪，而这时屋外传来的脚步声让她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儿。门被打开，原来是因为担心而偷偷尾随她的丈夫杨。梅普扑进了丈夫怀里。弗兰克一家躲藏了起来，但每个人都很不适应。安妮日思夜想心爱的小猫，玛格沮丧的怪话连天。弗兰克夫人想要更丰富的食物，弗兰克先生则努力投入公司的日常经营中，以掩盖内心的焦虑。梅普努力地安慰着大家，装作若无其事地隐瞒外面每况愈下的处境和食物短缺的困境。战争导致的食物短缺，导致政府实行配额供应，而弗兰克一家根本没有任何配额。无奈之下，梅普只能求助于在政府机构工作的丈夫杨。杨利用职务之便，假借客户的名义骗取了一些额外的配额。接下来，梅普就想方设法采购食物。为了不引起怀疑，他只能分批从不同的商店采购，并且编出各种借口来换取更多的食物。一群德国兵洗劫了弗兰克家，连家具都被搬走了。梅普纠结着要不要把这个消息告诉弗兰克。丈夫看着她满脸愁云密布，努力地在旁打岔开玩笑安慰。正当梅普决定把烦恼抛之脑后，好好放松一下时，被一个陌生的女孩吓了一跳。原来房东太太的女儿一家忽然造访，他们被赶出了农场。新的犹太人管理政策不允许他们生活在农场里，他们只好带着孩子来投靠母亲。梅普提出自己可以和丈夫回家住，腾出房子，但对方表示他们在客厅里挤一挤就行了，因为梅普和杨的房租对他们的母亲来说很重要。弗兰克的好友范佩尔斯一家忽然搬了进来，毫不知情的梅普感到很意外。他们的到来也把弗兰克家被洗劫的事儿说了出来，这让弗兰克一家陷入了痛苦之中，并对梅普隐瞒了这事儿而生气。与此同时，杨也遇上了麻烦，上司开始怀疑他在工作中故意救助那些反政府的市民，以此断定杨的政治立场有问题。杨故作镇定，轻描淡写地表示那只是工作疏忽而已。上司离开后，杨看向窗外那遮天蔽日的纳粹旗帜。梅普和同事们每天都为街上路过的德军惶恐不已，生怕他们夺门而入，还好都有惊无险。梅普向弗兰克道歉自己隐瞒了德军抄家的事，但同时弗兰克也向自己隐瞒了范佩尔斯一家搬来的事儿。信任是相互的，开诚布公、坦诚相待，在这关键时期显得尤为重要。互相谅解后，梅普告诉弗兰克，现在食物很难搞到。虽然之前弗兰克存了足够1年的粮食和土豆，但其他食物和用品的获取依然是个大难题。节节攀升的黑市价格也让人望而却步。于是，梅普打算去联络一个隐藏在书店的秘密组织。据说这个组织在为藏匿者提供食物配给证。弗兰克认为太冒险了，他很担心这是个圈套。梅普依然决定去试一试，于是和丈夫杨一起来到了书店。没有任何头绪和街头暗号，杨干脆吹起一首取笑纳粹的歌曲表明立场。书店管理员上来让他们保持安静。梅普鼓起勇气婉转地说明来意。运气不错的两人成功获得了制作食物配给证的方法，就是制作一套假身份，而这需要销毁原始身份证明。弗兰克和范佩尔斯只能交出身份证，因为这件事儿似乎并没有更多的余地。梅普的牙医小心翼翼地询问梅普是否有地方可以躲藏。越来越糟的局势让他惶恐不已。I'm sorry. Don't be. It's fine. It's fine, really. 梅普于心不忍地征求弗兰克的同意，却被弗兰克拒绝了。虽然梅普提出自己会想办法解决食物短缺的问题，弗兰克依然担心这会暴露家人，于是发起了火。这让梅普决定不再提这事儿。好友忽然造访，拉着夫妻两人一起出去喝酒作乐。从前没心没肺的快乐时光似乎又回来了。
清晨，当梅普亲眼目睹一群群犹太人被赶上送往集中营的卡车后， Come on. What are you two staring at? Move along! 他再次来找弗兰克，请求他同意让牙医来此避难。经过一夜思考的弗兰克马上答应了。他表示，自己身为犹太人都不能对同胞伸出援手，那么自己与纳粹有何不同？这令梅普颇感欣慰。杨被上司叫到办公室，心里做好了被辞退的准备。没想到，在一通询问后，上司告诉他，他被选中加入一个反纳粹的秘密组织。Really? 这令杨喜出望外。牙医顺利地来到了藏身之处，大家热情地欢迎了他。I didn't know where I was going. Rules for you if you want to read them. Okay, actually no. 如释重负的梅普回到家，惊奇地发现屋子里出奇的安静，只有杨一个人在。原来房东太太的女儿一家想偷偷地回农场，这栋房子难得一遇的安静了。梅普和丈夫决定趁此时机好好的恩爱一番。结果还没开始预热，就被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打断。一个德国军官站在门口，身前是房东太太的一对外孙女。军官说，他们的父母在火车站被抓住了。他出于同情，偷偷把2个孩子送了回来，但这2个孩子必须马上离开，否则下次登门检查时就得秉公执法了。说罢，转身离去。为了让藏匿的生活不要太单调，梅普为大家带来了一些书打发时间。所有人都很喜欢这个礼物。玛格非常感兴趣一本关于性的书，却遭到母亲的极力反对。女孩为此与母亲争吵不已。公司门前来了一个声称认识弗兰克的陌生人，在得知弗兰克一家搬去瑞士后，依然穷追不舍地向梅普要地址。他声称自己和弗兰克约好了见面，梅普直接回绝了他。可几天后，这个人又来了公司，表明身份自己是荷兰的纳粹党。他再次询问弗兰克的去向，却没有一个人开口。于是恼羞成怒地记下了在场每个人的名字。梅普紧张地把此事告诉弗兰克。在梅普的追问下，弗兰克坦言自己曾因为发表反纳粹的言论被人举报，而这封举报信被一个名叫托尼的人阻拦了下来。此人拿着这封信不断地向自己勒索钱财，而现在他失去了提款机，肯定会穷追不舍。梅普安慰弗兰克，自己不会让此人得逞。被党卫军送回来的2个孩子，让梅普和杨体验了一把当父母的忙碌。2个孩子也很快爱上了这对夫妻，但是留在这里始终不是长久之计。德国兵迟早会搜查到这里，如何把孩子送到安全的地点，成为2人的心病。杨向上司询问可以收留孩子的隐藏处，上司给他一个联系地址。杨按照地点找到一个同性恋酒吧，联系人很警惕，2人还没开始深入聊就被突发事件打断了。一家犹太人被抓走了，临走时他们在柜子里留下了一份很重要的资料。杨的社工身份让他有理由进入这个房间，拿走资料而不被怀疑，然后把资料送到公园里交给一个接头人，而交换条件就是对方可以帮助藏匿2个孩子。杨不得已接下了任务。当他来到那所公寓，回收家具物品的车辆已经在楼下准备，必须加速行动。杨顺利地进入了房间，当他拉开柜子，里面的重要资料竟然是一个婴儿。杨迅速抱起婴儿，机敏地躲过了搬运工，从后门离开，却迎面碰上了一个德国兵。孩子忽然大哭起来。这个年轻的军人打量着杨，然后开口借了一个火。杨长舒一口气，借完火，顺利地离开了。梅普在市集上推销公司的产品，很有销售能力。老板的合伙人克莱曼先生也在。梅普试探性地问是否有地方能收养犹太儿童。克莱曼先生婉转地告诉他，不能再往弗兰克藏身之处加入更多人了，人越多越容易暴露，害人害己。收摊时，梅普碰到了这对失去父母的孩子，他们在舅舅的带领下来市集玩。孩子天真无邪的样子让梅普想起自己被领养时，哥哥们开心地接纳了自己，从此兄妹情深的情景。于是打算向养父母提出收养2个孩子的事儿，却不想在家碰到了哥哥。
哥哥告诉梅普，自己的同性恋朋友被抓了，自己也被列为坏人，随时可能被抓走。梅普只能把孩子的事暂时放下，开始安慰哥哥。没想到哥哥反而觉得梅普有事隐瞒了自己，最终梅普只能在哥哥失望的眼神中离开。杨回到家时，梅普已经带着2个孩子睡着了。惊醒的梅普告诉丈夫，自己想尽了办法，却无功而返。丈夫安慰道，自己已经给孩子们找到了栖身之所。夫妻俩开心不已。第2天，他们说服了房东太太把孩子送走，并给孩子染了头发。一切准备停当，姥姥紧紧地抱住外孙女，嘱咐他们无论如何要活下来，保全性命胜过一切教条和习惯，而且永远不要忘记妈妈的样子。短暂的告别后，两人带着孩子坐上了事先准备好的汽车，来到约定地点。接头人是2个，2个孩子将被分开领养，这让梅普无法接受。最终在杨的劝说下，孩子将被带走。临走前，梅普告诉2个孩子，他们一定会安全的，就像自己当初被领养一样。礼物节到了，梅普在礼物店挑了几个礼物，却发现没带够钱。当他来到办公室，却被眼前的景象吓坏了。大门被撬开，虚掩着，屋里一片狼藉。他跑上阁楼，却发现阁楼里空无一人。最终，他在楼顶的储物间里发现了众人。原来夜里有人闯入办公室，翻箱倒柜后，曾试图打开通往阁楼的门，最终因为打不开而放弃了。这扇通往阁楼的门成了一个安全漏洞。牙医忽然提出要离开这个并不安全的藏身地，在众人的反对声中，勉为其难地留了下来。更糟的是，这次失窃，公司的现金被洗劫一空。杨帮着梅普打扫办公室，事儿刚一做完，就说要去帮表弟的忙，并拒绝了梅普同去的要求，这让梅普心生疑窦。果然，杨改道去了一座教堂。这让偷偷尾随的梅普伤心不已。梅普扭头找到闺蜜泰斯，泰斯的母亲也得了癌症，两人同病相怜，互诉心事，如同少女时一般窝在一张床上。泰斯安慰她，还好杨只是钟情于耶稣，并提议办一次溜冰派对，以打消这些阴霾，而且送给梅普一个漂亮的蓝宝石蝴蝶项链，纪念两人从小的友谊。梅普非常喜欢这个项链，而且期待在溜冰派对上见到更多少女时的好友。杨则表示自己不想去参加什么派对，特别是在这种半个国家的人都在死亡边缘垂死挣扎之时。但梅普觉得自己必须要去散散心。其实杨来到教堂只是为了安慰一对与孩子分离的夫妻。杨为他们带来了孩子的照片，可是那个母亲坚持认为照片上不是自己的孩子，情绪变得更加激动。杨只能无功而返。牙医的未婚妻来找梅普，她有礼物，希望梅普转交给未婚夫。梅普趁机把他带到厨房，那里的烟道可以把声音传到阁楼。牙医透过传来的声音，听到了未婚妻对自己的爱和鼓励。这份礼物节的大礼让他甚为感动，打消了离开的念头。梅普把这件事儿告诉了丈夫杨，杨决定效仿这个办法，安抚教堂的夫妻。谁知道，当收养家庭把孩子带到教堂门口，站在塔顶遥望自己孩子的母亲瞬间崩溃了。她大喊着自己儿子的名字冲下楼，想要与儿子相认，还好在教堂大厅被神父拦了下来。通往阁楼的门被一个活动置物架完美遮住，大家再也不必为这扇门担心了。安妮邀请梅普参加阁楼的节日聚会，梅普表示自己有约会了，女孩们感到有些失望。弗兰克太太和范佩尔斯太太分别翻出自己压箱底的衣裙，给梅普打扮得艳惊四座。杨也决定陪着梅普去参加聚会，但梅普依然在对杨的欺骗生闷气，话里话外表达不满。
Oh my god！ 聚会非常豪华，梅普惊讶于泰斯与自己的老友一个都没有来，全都是陌生人。杨在吧台要了一杯酒，泰斯的男友过来草草打了个招呼。杨注意到他们胸前的徽章和远处正在聊天的党卫军。梅普拿着溜冰鞋独自来到后院溜冰。正当他独自享受着溜冰的快乐时，杨焦虑地找到他，告诉他泰斯的男朋友是亲纳粹的荷兰国家社会主义党成员，会场上的人都是纳粹。梅普愤怒地找到女友，当场就义愤填膺地指责她男朋友和纳粹做生意。杨赶紧拦住梅普，解释道那都是酒精惹的祸，暂时化解了危机。两人离开了聚会，来到了阁楼。安妮对梅普和杨的到来感到开心不已。在一支蜡烛的微弱光线下，范佩尔斯先生讲述着犹太人从古至今每一次对抗、屠杀、迫害的事迹，鼓励大家勇敢面对困境。在感恩的气氛下，大家一起分享简单的小吃。弗兰克先生注意到梅普的项链，他告诉梅普，这个项链是一个坚持信仰犹太教的标志，自己母亲那一辈的犹太妇女都佩戴它，以抵抗宗教迫害。项链初看是一个蝴蝶，合起来就是犹太大卫星标志。梅普羞愧不已，他认为自己已经没有可信赖的人了。杨终于说出自己撒谎是因为参加了一个拯救犹太人的秘密组织，为了梅普的安全才连续撒谎。夫妻俩终于冰释前嫌。梅普来找好友泰斯，要求他离开这个男朋友。纳粹正在盗窃瓜分犹太人的财产，这个项链就是铁证，但被泰斯拒绝了，两人争吵了起来。泰斯最后向梅普下逐客令，临走时，梅普平静地告诉泰斯，战争总有结束的一天，在它结束后，人就得面对自己的良心。好的，剧情就介绍到这里。梅普这句警告让人如雷贯耳，任何战争、运动乃至暴政都只是人类社会的一场阴霾。阴霾过后，每个人都要面对自己的良心。那些借机毫无顾忌释放人性之恶的人，那些牺牲无数人的生命来建立自己宏图霸业的人，那些为了个人利益罔顾他人性命的人，注定要在自责和恶臭中腐烂。本片是根据真实事件改编而成，片中弗兰克的小女儿安妮就是著名的《安妮日记》的作者。这本发行量仅次于圣经的国际畅销书，被翻译成英语和其他66种语言，多次被改编成戏剧和电影。这次被拍摄成剧集《乱世微光》，还未播出，烂番茄影评人评分就高达满分100分。想必不仅仅是对影片本身的制作打分，更多的是来自于这个具有深刻历史意义的事件本身所带来的跨时代的意义。每一次翻拍都在警示大家永远不要忘记战争对普通人带来的伤害。拒绝战争是人类永恒的主题，而对于疫情过后的地球，一个还在被俄乌战争牵动的世界，战争依然是一个对所有人来说并不遥远的话题。让我们重温这个故事，让我们反对战争，反对任何披着各种伟大理由和借口挑起的战争，反对用普通人的生命换取政客们的丰功伟绩的战争。感谢大家的耐心观看，喜欢我们的朋友请点赞关注，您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我们下期见。